环保署公布了去年最新的酸雨监测资料，全台湾14个酸雨测站雨水的 pH 值平均是 5.75， 来看到当中最低的是新竹 pH 值只有 5.29， 成为了去年雨水最酸的地方。阳明山的安埠 pH 值 5.36 排名第二，而连续四年都是榜首的中壢在今年则是退居到第三名。我是戴立刚，也是气象专家，18年的气象主播位置，告诉你最准确的天气讯息。当然，更重要的天气内容呢，就要锁定我们中视气象台。更多的新闻讯息内容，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